地方。地上只有一滩高高的泥土，为什么？他们铺在上面，砰砰，然后那个泥土沾到血，再给它换换泥土，这样就好了。但是里面不能有宗教标志，但是在外面可以。看你要看十字架，还是要看地藏菩萨，随便你看。但是他们的观念都懂了，我死之前拜过地藏王菩萨，念过地藏经，念地藏王菩萨，或甚至一佛一菩萨一偈颂，绝对不会堕落三恶道。而且台湾的狱卒也很好，他要带他们去枪杀了，就问你要走地藏菩萨还是十字架那一边，我们先一起拜拜啊，你不要找我。因为打的人也很怕，了解吗？因为我们华人的相信有鬼，知道吧？而且还真的有鬼，死刑犯的地方晚上都有人在哭，这是一定的啊，这个非常好。也不知道不管是谁在哭，但是他们都相信，所以每年七月份法师啊来超度一下，来送地藏经啊，因为有人在哭啊，啊，这是真的。所以他们相信，我死之前拜个地藏王菩萨，就不会堕落地狱鬼道地。所以他们会念，跪着念啊，然后呢，被枪毙的时候念阿弥陀佛，因为呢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，对不对？佛陀大慈大悲啊，谁都会接应，只要你相信我，你只要相信，或是你发愿，一定可以，或是你念佛，各位念一下，100%得生净土，一定要，你要这样观想啊。所以，那我们叫观想，我就在那边观想，我是地藏菩萨也好，我是圣母玛利亚、耶稣基督，然后过去死刑犯未超度的，请跟我来，这样。啊，透过你走入佛的心，啊，未来要死亡的，请你们放下。所以各位，你在这边想回向给他们，他们心有没有安定？这个就是佛法，这个心可以影响整个法界。啊，你这个心对整个世界在念阿弥陀佛，在用悲心，在念心经，这个世界也会回馈你，会回馈你。啊，所以来法会功德，念一下。供养弘一大师，供养龙清巴尊者，供养阿底峡尊者，请问这些祖师会不会回馈你？请相信这一点，所以一定要多多礼赞，多祈请这些诸佛菩萨、历代祖师法会功德，供养玄奘法师。所以我每次在看经典，我就会祈请一下玄奘法师，或是翻译的这位法师。然后看不懂了，他就可以叩叩叩就懂了。他翻的嘛，对不对？他翻的由他来解释。佛法是超越时间空间的。这位法师翻了这部经典，你看不懂，你就直接请他来。请问他会不会来？他不来，他就不叫祖师嘛。不然他死了干嘛？我们死了才会自由，知道吧？一个修行者死了。他的法身，他的真理是骗一切处的，不会哪里这边有阿弥陀佛，这边也有阿弥陀佛。所以读祖师大德的经典啊、偈颂啊、传记啊，他就活在你面前。你要这样相信啊，所以100%。所以我每次在讲祖师的偈颂的时候，哇，他就融入一体。我这个人呢。我特殊的情况就是心态，我很喜欢用心去感应别人的心，我很喜欢用心去感应韦陀菩萨的心，而且我觉得我就很平静。当然你去感应他的心，是因为我现在绝对的平静，无有分别，放松。我不是来告状的啊，有些人一直哭，人家都没有听到，就听到你在哭。修行要记住，你儿子现在在急诊处，你现在要求观音菩萨，但是你求观音菩萨说要把你儿子放下，你已经有为这个目的来，在专心的念心经，专心的念大悲咒，专心的拜观音菩萨，在这个时候叫正行。好，为了你儿子，你非常的专心在这20分钟，那你就得到这20分钟佛的力量来回向你儿子，这样知道吗？你千万不要这20分钟在为儿子在生病，在哭哭哭哭哭了20分钟。那你根本没有在念佛啊，
所以就是一个人在生气的时候，你跟他讲话，他一直骂，一直骂，请听我说，不要再哭了，你再听得下去吗？啊，你就专心听我说。他如果愿意专心听你说，哪怕一刹那，他就会开悟。就像阿弥陀佛一样，你有几万个杂念、痛苦的念头，没关系，你只要十个空间给我，乃至一个空间给我阿弥陀佛，我就把你拉去极乐世界。一念乃至十念，就是阿弥陀佛太慈悲的地方。啊，所以各位在这一点，就对我们而言，就像我现在在讲课，我最大的目的，我这里面没有内容，胡说八道，但是我就让各位专心，忘了你自己，了解吗？而进入佛的心态，法的加持。所以 你用的语言，我现在不是说法，聊天骗骗各位，哄哄各位，就像哄小朋友，他笑就好了，然后就放下了，然后就超度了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我去帮人家开示，这个睡不着觉的讲完他都会睡着，死不掉的讲完他就死掉了。因为我最大的任务是放下放下，等我走你再走啊，我先走了，然后他我走了他就走了，没有人在我面前死掉了，包括我爸爸妈妈，因为死相不好看啊。但是我的目的是让他放松放松，快乐没有问题啊，你一定会看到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早在你头顶上了，在等你，你只要一念他就跟他相应，然后你就看到他，你就哇你就走了啊。所以哪一天各位要准备好，医生说你是末期癌症了， OK， 放下，好好念佛，不要跟他对抗，要不要化疗，要不要开刀啊，这些都多余的。为什么？你放下，其他随缘吧。啊，因为你也控制不了，因为要不要开刀不是你决定的，你那时候插的管子也不会讲话，是你家里的开会决定要把你开刀不开刀，都是你家里在决定，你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我发觉人死了什么办法都没有，都是他们家在决定了，医院在决定了。所以各位要把这个习惯，没关系，随便你，你不要跟他抗拒，不要给我开刀，我吃素的，来不及了，因为他给你灌的是牛肉汤，因为那个冲鼻子，我没喝牛奶的，都来不及了，那个无所谓，不要在乎这个东西，因为你相信阿弥陀佛就好了。如果你在乎这些东西，抗拒，我爸爸死了，怎么没有停八个钟头？怎么三个钟头就给我拿去冰柜？你就开始哭，人家本来去净土又被你拉回来。记住哦，念头互相影响。你为了帮助对方，你的念头一定要很清净、很平等，不要着急，了解吗？不要着急。听我讲一个故事，各位，我讲过很多次了。有一次在一个寺庙被那些盗贼要抢东西，结果他们老和尚带着小和尚赶快跑到二楼啊，那盗贼进来就要放火杀人，那大家急啊，在二楼老和尚啊，坐下来坐下来，大转法轮，跟我念《般若心经》，大家都会背嘛，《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》，老和尚念得很大声，大家就心安定了，然后跟着念，跟着念以后，火全部把他们烧死，各个往生净土。当然有两种可能，一种是火退掉了，那叫神通奇迹；一种是真的烧死了，那是超度了。为什么？他们的心在念心经，老和尚带着他们。那个时候急啊慌张的人，那就变鬼了，甚至痛苦了。所以我想这些状况啊，各位要练习习惯。比如说各位喜欢看电视，电视电影里面的主角也好，被杀的人也好，好人也好，坏人也好，都是我。我可以接受，但是话又讲回来，那不过是电视电影，都是假的。但是你要把每一个感受都要连在一起。我做过强盗，我做过妓女，我做过董事长，我做过领导，我做过皇帝，我做过神，我也成为阿弥陀佛一样。那你就是不要扮演你自己，了解吗？所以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念大悲咒，我念般若心经，修菩提心的仪轨。什么叫菩提心？什么叫仪轨？就让你身口意就变成这个本尊啊！你变成大威德金刚，你变成马头明王，你要完全一样。而且
上座要跟下座合为一体，这一点你要记住。我修了三个钟头的大威德金刚，我修了三个钟头的嗡板扎沙多哄，那我要维持三天的惭愧心可以，因为我在念忏悔咒，结果念完百字明咒又跟人家吵架啊，跟人家理论，那你不白念了吗？那你在执着阿拉伯数字啊，啪啪啪啪，我念几遍了，啪啪啪啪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你念108声，你做了108遍的阿弥陀佛，要有阿弥陀佛的心跟愿。所以那你这一个月都在做阿弥陀佛，因为我修了一天的阿弥陀佛，就像各位昨天修了一天的八关斋戒，那你要把这个当作你生命的永恒，最好我能出家。佛陀制定八关斋戒是希望我们来一天升起真正的出离心啊，大悲心，按照八关斋戒这样来过生活。但是你不要把这个东西放下，所以你虽然你现在行为上没有持戒，但是你心里要保持持戒。哦，我在一念三宝，一念持戒啊，一念受八关斋戒的功德。那你既然今天可以放下，所以明天也可以放下，了解吗？今天你守八关斋戒持戒，老公晚上没回来睡觉持戒，不起心动念，那明天也可以持戒啊，后天也没持戒啊，哪天主动跟你老公说你不用回来了，我好睡觉啊，因为你心里已经超越这个东西。但是如果你硬要抓着那对方，所以你要多持八关斋戒，多习惯没老公的生活，多习惯不要依赖的生活，你要练习它，不然你就抓紧紧的，抓紧紧的。因为佛陀制定八关斋戒是让我们学习放下，学习接受变化，结果你利用佛教要来改变你的命运，那不对。我希望这样子我可以得到那个，现在很多人是这样来学佛的啊，他修了很多仪轨，是希望那师父可以找一个菩提眷属吗？结婚的意思了。我说菩提眷属，好男人都出家了，你哪里找了？那没出家了，没怎么好嘞。啊，这世界没几个好男人了嘛，啊，所以这是事实啊，啊，男人要结婚，我说你小心啊，结婚你可苦了，女人一爱上你啊，你好像关到监狱一样啊。啊，师父你怎么这么说？我有经验啊。你如果过去没有结善缘呢，就不行。包括我们要出家，如果出家你家里没钱呢，缺东缺西的，你也不好出家啊，因为你会怪啊。那感情上当然没办法，那其他物质上、金钱上，他们都没问题的，可以啊。但是这个结善缘、做生意，所以我在外面做生意，包括交女朋友、结婚，都是别人在对我好，教我。所以我到现在我教各位一定要到处跟人家结善缘，多布施啊，多一点吃亏啊，没有问题。因为这个一个人发愿要成佛啊，你除了去净土再来，你净土再来没有结缘也没办法，了解吗？是有空性，是有一个悲心，但是没有人缘，没有法缘，你度不了众生的。所以现在各位打天天要施食啊，给鸟吃。像我们这两天住的，我们买了很多面包，昨天晚上给它丢出去，早上去看没半块了，到底什么来吃也不知道啊，什么动物这么多啊，所以越买越多不施，对不对？所以小地方有蚂蚁，有原来兔子很多呢，我们后面是森林，也不知道什么动物啊，反正你就一直布施。所以走到哪里结缘，坐飞机跟人家结缘，每一个飞机人帮他念一遍心经药师咒啊，帮他们三皈依，然后呢帮他们超度，每天我都在超度，我都会背的啊。飞机眼睛，人家睡觉我很少睡觉，窗户打开，眼睛代表佛，我妈尼发吉利用说看到的地方都雷射了，我妈尼发吉利用该发财的发财，我长巴拉长那说话该每个地方都跟他结缘。所以我走到哪里都劝人家，各位最好学我，下回参加法会一人带一只才可以进来啊，代表依教奉行啊。啊，这里面有甘露水，你不会念没关系，就给你一张。这里面有24个咒，哇，每个咒都很强的。
然后呢放在水里面走到哪里这样，对不对？别人开车我负责喷水，我说是因为我不会开车啊，那司机功德给你啊，车内喷一喷啊。啊，那至少整条高路公路充满了佛菩萨的加持。所以我有一次去印度，印度坐车要坐每天坐二三十个钟头，乃至每天就一直坐，那我就不会无聊啊，射到手痛啊。后来就他们就给我一只电动了，没什么意思，还要这样才有意思，对不对？那至少结缘，他们认为是水，哎呀，我跟他解释，我跟那个司机印度人可以接受，这个是 holy water， 可以赚大钱 ，OK， 可以健康，哦，如何如何，司机已有容颜呢，把我开到需要布施的地方去了，啊，所以。因为你让他相信了，后来才觉得哦，原来开你车的司机也有善缘。所以我们在英国有个司机专门开我们去坟墓，以前他一开始怪怪的，这一团怎么跑坟墓呢？后来他主动告诉你哪里有坟墓的，啊，因为他也在做烟供嘛。然后我们去喷水，哦，去撒米，这个不要光活在人的世界。我常告诉我自己，没有半个人的信徒，因为。你跟动物在一起，你不会起我像人像；你跟鬼在一起，还不会说你来谢谢我。最好你就离开吧。所以你对这些众生无所求。我很喜欢带人家去放生，去超度鬼道，因为无所求。人呢又比了，你漂亮，我比你漂亮。啊，你带一条，我带两条。大家都喜欢比来比去，因为这个人的习性，看到人就想比。特别阿修罗个性，阿修罗个性就是攀比。老实说，住在欧洲、美国的很多都阿修罗道，有福报，了解吗？但是很喜欢对立啊。所以，但是如果你觉得有一点困扰，就没有关系。像我现在，老实说，我在任何一个地方都不能待太久，待太久人家又要嫉妒了，了解吗？因为所谓我的信徒都是别人的信徒。你了解吗？我待久了又把别人信徒拉成海涛法师，这下又惨了。所以住三天已经很不错了，赶快就跑掉，没事化为空性啊！因为你在一个地方太久，那就会有执着啊。师父要不要吃午餐？要不要吃晚餐？我又变成老公了啊！这么老了还是变老公啊？啊，他就喜欢这样。所以因为这是人的习性，很正常的，他不向你走。那我现在最大的痛苦，每次机场还会哭，师父你明年还来吗？我说我来搞不好你不在了。为什么？死了。哇，你还想那么多，不要想那么多了，赶快修行。但是就我而言，真的是好几个都死了，过两年他不在了，得癌症死了，过几年他又死了，所以各位，因为这个世间，所以你哪一个东西会让你有分别心，你就不要去碰。所以我教人家多去施食啊，多去做甘露啊，多去念佛给众生啊，办法会啊，对不对？什么叫办法会？这个饼干一放，蚂蚁都来。法会开始，大超度，坐在那边念心经啊，大悲咒啊，蚂蚁蚂蚁归依佛，蚂蚁蚂蚁归依法。念完了以后，法会 OK。心里很平静，很健康啊，所以我也把各位当蚂蚁了，所以就讲起来就没事了啊。所以只是说不要有分别，但是各位，我只想表达一个说法，不是说道理，念经也不是念对或念错，这个咒它是让我们保持一个相续不间断的悲心，名为咒。啊，我想妈妈对子女念念念念念，怎么念都是爱。就是希望你健康，希望你的，了解吗？骂大声骂小声都是爱，这个就是佛菩萨的咒。咒是从自信流露出来的声音，所以佛菩萨为什么要用做咒？他叫你不要有分别，不要有分别。但是念经呢，念经是思想的愿力。哦，我念地藏经，哇，地藏菩萨好伟大，我要升起他的悲愿啊。所以如果你懂得显，显就是经典的精髓，那这个精髓融入咒，那可以啊。所以你了解 Om Mani Padme Hum 的功德，那一本
什么大圣宝庄严经，哇，这个开玩笑啊，念一句欧玛尼贝咪哄，整个世界降下雨十二年，有多少雨滴佛陀算得出来，但是念一句欧玛尼贝咪哄算不出来的功德，太伟大了。念欧玛尼贝咪哄的人，他的呼吸，他的皮肤，你碰到他穿的衣服，都得到观音菩萨的加持，不会堕落三恶道。天哪，太伟大了啊！所以如果你这个信心具足了，你就帮他们念欧玛尼贝咪哄，哇，这部飞机太好了，直接就开去极乐世界吧。啊，所以因为心都已经超度了，所以我想各位在这一点，你一个学佛的人呢、啊，像我是个男人，老实说，各位男人要幽默一点啊。这男人没几个，对不起，都是女人，我这边看过去那么几个啊。这是个学佛现在的女人的世界啊，所以各位呢，那你身为女人也要幽默，也要自在，心量宽大。啊，老公说，没钱了 ，OK， 没钱正好念佛，这样就好了。啊，老公说晚上又不回来了，又要应酬了，去吧，正好念佛，祝福你。啊，你要放下，你给我回来。哎呦，你老公说你不是在念佛吗？你们手上带一大堆，你们带假的。啊，所以基本上各位。千万不要让老公觉得你爱上别的男人了，嘴巴上司上司又骂老公，嘴巴又上司上司又骂老公，老公气死了啊！把你的老公当作你的上司，对了啊，把你的老婆当作菩萨，对了，这就是修行。修行把这个法要用在对境，用在人身上。用在动物身上，一只蚂蚁对我们来讲是阿弥陀佛，一张牌位对我们来讲是阿弥陀佛，是以这个心来对待牌位，可以每一个牌位都变成药师如来，变成观音菩萨，得到药师佛的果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为他念药师经，因为而不是把这个对境当作你是可怜的人，你是个鬼，不能如此，万法平等，转化对方。所以修行人，你要表现出对别人的尊敬。所以我师父一直叫我去监狱的好处是，我觉得非常好，因为在监狱以后啊，我不会看不起这些人啊。你要从内心里面尊敬他们。哎呀，这些人如果来学佛，不得了，我们都理光头，所以我在监狱就教他们敲木鱼，他们可以把木鱼敲到破，真厉害，这样啊，他们都会念炉香赞，都会念大悲咒，但是我不会看不起他吸毒，吸毒的人也可以念阿弥陀佛，吸毒了也可以念大悲咒。我还有一次在打佛七，在我们台湾南部的屏东监狱打佛七，要拜，有一个拜下去心肌梗塞就没起来了，超度了。哦，他们家里啊，很这个监狱都很紧张。我说不用紧张，我们在做好是死人，不会有什么事，人家不会告的。后来他们家里一听，哦，是在拜佛的时候往生，哎，鱼有龙烟，没事的。所以我跟监狱说，你们不要紧张。啊，因为这个是在做好事的过程，拜拜看看会拜的心肌梗塞不起来，那还有福报嘞，啊，所以各位这一点担心是多余的。我还有一次放生，有个老菩萨拿个桶子走了一半，我们要放生喽，走了一半死了，哇，大家很紧张，我心里说不用紧张，因为我们这个老菩萨念的阿弥陀佛要放生呢，真有福报，家里应该可以同意。当然一般人不行啊，这个会不会告啊，会不会什么，我们有没有什么证明啊，医疗证明，我说没问题。后来还不是没事，人家问一问，哦，这样就 OK 了。老菩萨真有福报啊，我还交代他们最好那个水桶送他，那带着这个水桶去极乐世界继续放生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想各位念一下，不要担心，只有悲心，一直祝福对方。记住啊，这一点是佛教最重要的。祈愿，我帮你念佛，你再怎么坏，我祝福你；你要杀我，我还是祝福你。啊，但是不要恨对方，不要排斥对方。你的先生对你不好，你的朋友不还你钱，我还是祝福你，因为我祝福你，你才会还我钱嘛。啊，
所以才会改变嘛。但是你不要诅咒对方，不要跟对方对立，这是你心态的问题啊。那有些人他不会修行，这个人打我钱，好，我要念几遍经典，我希望他还我钱，他不会还你的啊。但是有所求去念，你反而更生气，我念了七遍都没用，你再念吧啊，因为你有所求，这个念是我祝福你，因为我自己做不到，我用佛的心祝福你，不管你念佛诵经修仪轨，我用佛的心祝福你，一直祝福你，这样就好了。你身上得癌症啊，祝福你，我也祝福癌症，祝福让我得到癌症的这些我欠你债的，我也祈愿你，祝福你。这是佛教唯一对外的方法啊！来念一下，唯有慈悲，不二的慈悲，就是没有分别的慈悲。对外只有慈悲，对内只有智慧啊！因为智慧是对自己慈悲最好的方法，放下分别吧。啊！但是对外只有慈悲，对石头慈悲，对花慈悲，对牌位慈悲。你只要看到了，念一下，拥抱世界。拥抱众生，拥抱小三跟小三的儿子，你要一起拥抱，这叫冤亲平等。你要修四无量心都会背了吧啊。所以各位，你要把这个装好。有一个菩萨要参加共修会来跟我抗议，师父，我先生参加共修会跟里面共修会的女士走在一起了。我说祝福他们，你会找到更好的啊。哦，不行哎，我受不了。那是你有问题，你老公找到一个学佛的是你念来的哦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祝福他，你会很快乐。但是如果你不甘愿啊，或是如何如何，对你就有伤害。但是你不能叫我师父，我出面，我去跟那个女众讲，不要勾引人家老公，你叫我做坏人啊。啊，因为佛教有因缘的啊，所以各位你要学习这个所谓放下，调伏内心，那就是完全接受。我得癌症，我被欺负啊，我都可以接受。空就是完全接受，平等，心如虚空，要如此。所以一个人学佛没有高没有低，你学佛以后你有没有心量广大，就叫学佛进步了。如果你学佛没有心量广大，一件小小的事情耿耿于怀，回去还跟老婆吵架，这个你有问题啊。既然你学佛了，那有什么好吵架？接受，你本来就是这样，我不会改变你。千万记住，不要想要去改变别人，只能祝福他。哦，我回向给你，我祝福你，什么时候因缘成熟，下辈子吧。啊，不是现在，不要说我现在跟你说，你要听我讲，你为什么不吃素呢？你自己吃就好，呵呵，你管人家。所以各位要学习如此，接受一切，你才会知道，当你放下的时候，影响力无限；当你一对立的时候，就没办法做事情，沟通不来的。所以很多老公都来找我，海涛法师，拜托你，什么事，请你跟我老婆说，因为她听你的。我就跟她老公说，你也可以啊，你不能叫你老婆的听我，哪一天她爱上我怎么办呢？啊，你要改变你自己啊，你可以学习我这样快快乐乐接受她，不要那么念念念，她去 shopping 你就出钱就好了嘛。啊，然后她也会接受你的。因为这个跟宗教没有关系，一个男人要被女人佩服，这是最重要，一个男人要被女人尊敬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啊，所以你应该成为你太太的信仰，这句话有没有道理？一个男人要成为女人的信仰，不然你叫男人吗？哎，这句话就严重了。但是这是你男人该有的风度，因为男人嘛。哦，我孝顺你，你的岳父岳，你孝顺岳父岳母超过你自己的爸爸妈妈。哎呀，你太太，你太伟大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接受他所有的缺点。因为我是个男人，我就是来爱你的，接受你的，我赚钱你花钱正常。因为你心里你学佛嘛，无量，念一下南无无量光如来，你要多念啊，这是阿弥陀佛的别号。这无量光，如果你心量狭小，多念南无无量光如来。如果你爱吵架，念一下南无无对光如来。
要讲话之前先念南无无对光如来，不然等一下又要吵架了，要对立。也就是说，你每一个动作都请佛加持一下，你每个念头都请佛加持一下，这个很重要，这样就可以。